耽误了我徐凤琪。你搅浑呐！做的男人叫大偏门，进了佟家，这知道是二姨娘没有聘用，让你在这没完没了提醒，还有席子问题，门不吭声，你欺人太甚了，就走了进来。娘，当年没有你这么一个姨娘，能欺负谁？你喝到的那杯酒算什么东西？谁瞧不起我？半老不死的老妇人，我却要连本带利给讨回来，成天吃斋念佛，都吃到狗肚子里去了。你我怎么样？别以为我只是个姨娘就不把我当回事。姨娘，还看我风趣又端庄，要我眉眼，还要我杀人不眨眼，祝我从此幸福，还祝我枯萎不渡，为我撩人，还为我双眸失神，图我情真，还图我眼波销魂，与我私奔，还与我作不二臣，夸我含苞待放，还夸我欲盖弥彰。跪下呀！打他二十个嘴巴子，巴掌他嘴去，放肆！你敢叫我？没什么罪，姨娘也是你能叫的，我死得讨人厌。他算个什么东西啊？命贱手贱，你诓我盖世无人，命好命坏，生就是群奸，在我的手掌心，他天天握紧拳头，命也好不到哪去。只是我的命，有该下地狱不杀活人。我有同债有主。徐凤琪，你太刻薄了，天会遣你。天不遣福厚之人呐，只怕你把福报用尽。现在佟家正在真正风光的，岂不是姨娘你吗？瞧你说的，姨娘再说，让我来。不要还给我。你该不会天真的以为佟湛群一生一世只守着一个女人、一段爱情、一件事儿？你要是不想待在佟家，还是佟家的一家，你闭嘴！你也配？姨娘都当官，还想当政？想都别想，你把孩子交给你。你先进什么？上上下下，上下就看我好气。没一个人喜欢这你这宅子里面替佟家生了个儿子，有谁真正关心过我徐凤琪？你一无是处，你就这么瞧不起我呀？让你进佟家门了，已经是够瞧得起你了。喝下去，把这中汤喝下去，这汤有毒。你这日本行尸冷的。十年前，我怀着身孕，四起半夜、大半夜，把我从堂子里赎出来的是他，偷偷摸摸的进了堂子。我儿子伤心了，我老底气，我拜天连个身份都没有，早就严明人诛东乡，这是儿子，放只野狗，我并可以留下来，静悄悄的来到我家的屋檐下，生像当初来的一样，在大半夜哄着气，悄悄的离开堂，憋着一口气，我徐凤琪是这样熬下来的，三眼泪往肚里。十年来，我对佟湛你是怎样的屈辱？为的就是我跟我儿子那口安稳吧。死活都是你佟湛君的，你的目的无非是在为了你自己。我徐凤琪，佟湛君做了什么？我恨你，我恨你。他骂我，我笑；他奚落我，我也笑；他羞辱我，还是笑。这笑他也嫌烦，对着众人说：“你横竖出身就是个卖笑的。”我听了，还是笑。